是腐败造成的吗？还真不是，这个是就是我们这个饭圈文化啊，现在在中国风行的饭圈文化造成的，就是不问青红皂白，不问是非对错，什么都不问，我就粉这件事，我就粉这个人，他做的再差再不好再流氓我都粉他，别要说他一句两句的我就上来网暴他，这么一种情况，他使得中国足球队踢得这么烂，他却有很高的商业价值，这是实话，能挣钱。有人说这不就市场经济吗？啊，对，这是市场经济，没错啊，他能挣点钱啊。有人说我们就愿意看他们烂的啊，没问题，就愿意看他们烂的啊。但我们也可以不喜欢这样，也允许我们这不喜欢看这么烂的这些人在那儿还这个摇头摆尾的啊，还牛成这个样子，也得允许我们骂啊。你继续去粉啊，我们接着骂。根本原因就出在这儿，有些人呢把这个中国跟这个日本这个男足啊交锋的这个历史啊给列出来了，就从改革开放以后一直列到现在，一个很长的单子，我就不在这念了。它跟我的这个回忆啊是完全相符的。就改革开放以后啊不久啊，就时间不长，就我年轻的那段，我上大学那段时间，其实中国男足是强于日本男足的，赢多负少，中国男足的实力明显的强于日本男足。后来慢慢变平，后来慢慢变不如，后来慢慢变大不如，后来大家都知道了，连越南啊泰国啊什么这些小国都输。中国那时候啊，由于男足输球，就是中国足球队啊输给了中国香港足球队。那时候大家还觉得这是一件大事儿呢，后来这就不叫事儿了，大家都习惯了输吧输吧输吧。那么从这个历史梳理来看的话，开头中国足球队踢得不太好，跟现在比好得多了啊，但是大家都认为不太好。理由是什么呢？大家找理由了。第一，没钱；第二，没有职业化，没有市场化。后来这些全都做到了，钱现在多得一塌糊涂，职业化了，市场化了，结果怎么样？反而越踢越差。这个咱们真得说一下朝鲜了。朝鲜那个足球队他有多少钱呢？他成绩比咱们好多了。我说的不是韩国啊，我说朝鲜，他成绩比咱们好。你说这丢人丢到哪儿去了？根本性的原因就是赏罚不明，躺平了也能挣钱，反正有这些粉丝无条件的哈士他们，他们就有商业价值，但是这商业价值也有可能用完。这次啊，这个央视选择了就是说不播，他没有买到这个转播权，中央广播电视啊总局啊发表了一个声明，说谈不下来太贵了，这就对了，别买了啊，便宜我看也别买了，实在想看你到爱奇艺去看一看吧，爱奇艺上不是有吗？花九块钱对吧？上那儿看一看吧，干嘛要花这种钱去给大家添堵呢？另一方面，央视的这个决定也反映了资本最后终于明白过来了，中国足球这个男足的这个商业价值，真实的商业价值没那么高，不那么愿意给钱了。当然了，如果资本还愿意继续给，那就给吧。如果不是那个我们纳税人的钱，不是国有企业的钱，你私营企业你个人的钱，你愿意给多少给多少啊？你也可以当是非不分啊，当白痴般的这个啊无脑粉啊，那随便啊，反正我们是不想当。这里我说个笑话啊，我说真的是笑话，真实做做不了啊，但是如果真实能做的话，中国足球队成绩还真能提高。问题我们现在是个文明的世界，文明的社会啊，那个做不到。我啊早在这个差不多二十年前啊我就说过，后来我反复说过，你让我去管这个中国足球队，保证十年大有起色，二十年大有起色，进入世界强队行列，我要做不到，用我的人头以谢天下。我那朋友说，你懂足球吗？你还管足球，你还做足球教练？我说我不懂足球，我只懂一条赏罚分明，足球方面我什么都不懂，什么都不会，就是很简单，我懂这个人性。对于这些足球运动员很简单，球踢好了重金奖赏，踢不好大鞭子抽，抽不好轰出去换人。我说大鞭子抽真抽啊，往死里打，打了还没用呢，踢出去换人。有人说他们出国比赛踢不好怎么办？你够不着他们呀，你也不能在国外打人呢。我说很简单，男足出征国外，把他们一家老小全都请到北京来，五星级饭店招待着，好吃好喝招待着，在国外踢好了给别墅啊，重奖几千万一套的别墅给，踢成这个样子回来啊往死里打，不回来一家老小啊在北京这个五星饭店里压着这一家老小承担这个责任啊，我看踢得好踢不好啊，但我这是气话，这是开玩笑啊，在文明社会已经做不到了，但是如果真能做的话，它真有效，你们信不信啊？这个视频就做到这儿，谢谢大家观看。